吃鸡哦，啊，不然来吃个鸡啊！你要跟我吃鸡哦？秀一下我的操作啊！你要跟我吃鸡？我带你吃鸡啊！你确定吗？你是不是不太行啊？我才觉得你不太行呢，至少我会拿枪，你拿那个就搞不知道在干嘛。我至少知道怎么拿枪哦。旁边有没有人啊？是不是没有人？你知道这里穷的跟什么一样啊？怎么会有人？欸、那就我们两个低能儿。那是你们那是你不懂的挖掘啊！看我，是吧？哎、欸，有了。你看我的头，三级亏。走吧。我觉得我们会被打死，不然先趴着好了。哎、欸，你很怂哎、欸，我来了。你我是看你的精华跟你学的。说啥呢？啊，没看到枪啊。嗯，我一把枪都没。哦，有了。啊！哎、欸，那不是你哎、欸，我也不是你，我死了。你死掉了，有人了。他拿了枪，我只有一颗烟雾弹，然后我以为是你，我还对他丢了一颗烟雾弹，结果他就开枪射我了，怎么办？哦，我帮你制裁他，我帮你制裁他。他拿 AK， 你拿这个镰刀，你知道杀谁啦？我告诉你，就在这个转角。不是他拿 AK， 他在你屁股后面。好，他一过来，不要讲话。他一过来我就给他一刀。小声一点，小声一点。他讲话了，他讲话了。不要讲话。嘘。他来了。在哪？他在隔壁间。肚子里面给他一刀！哦，他死了！这个人杀我的呗！他死了吗？我操！赔赔吧！他死了没啊？你快死！不是啊，我很危险的、啊。你是那一把镰刀，到底要干嘛出草、啊？我砍他了，他怎么没死啊？砍你个大头毛线呢、啊！哇，他没死哎、欸！哦，再来啊！我觉得我们应该要有一个计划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知道，如果我们这把如果又一样状况，只拿到镰刀还砍不死人的话。你知道我们下一步要怎么做吗？嗯，换伺服器啊。不是，打给小健。哎、欸，说啥呢？我这个大腿比小健粗多了。你那个头发要不要换一个、啊啊？看起来很怂耶。你都换一个颜色吗？是不是金色的比较不怂？不是，换了一个发型吧。这跟颜色无关啦。我觉得金色的不错啊。这里有人吗？没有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哦，平底锅，平底锅要怎么样才有防御效果啊？它放在后面，它就会帮你挡屁股的蛋了。哦，啊，放在正面就可以挡前面的蛋。可是它只能放后面。啊，我现在手里拿着怎么办？就挡不了了。你怎么在扣血啊？妈！救我！我没吃到。哇，你太远了。我三级亏，你快过来！我有绷带，我有绷带，救我！我有绷带啊！爸爸，快点！他在打我！你把他打死了不是吗？你到底在哪、啊？爸爸在打雷啊！不是啊，你也离我太远了吧？那里有人哦！房间，哎，你后面有人！房间，你后面有人啊！闭嘴！我离你这么远，你最好看得到啊！我看得到。你右边有一个哦，吃大便啊！我来救你啊！我一巴掌就给他下去。
闭嘴，我要拿子弹去干死他了。我刚才没子弹放，我就直接把他打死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这边有一个，我这里有一个，你看我这个方向，他趴在那个，他在那个房子的后面。我一颗子弹都没有啊！他就在这。哇！我被人搞了，我被人搞了！完了，惨了！救命！他们在房子里，他们在房子里！啊！我打死了！哎，他里面还有一个，他里面还有一个，里面还有一个，你先拿他的枪。别吵，别吵，你先别吵。他出来了。你要射他了吗？他没子弹，爸爸，他没子弹。你也没子弹、欸。打死他！他有没子弹？他有平底锅、哦。我动不了。你有听到那个清脆的声音吗？欸，我们大腿问我要不要一起玩，卷卷蜜我说要一起吃吗？嗯，都可以啊。安安，安安，都进来了。小健，我不能邀他哎、欸，因为我还没上线。哦，好。那卷，我刚才 carry 了王永杰。没有啊，他拳头把人家打死。我用平底锅敲爆人家的脑袋。为什么你在播那里就是我打死的，你杀你那个哎、欸。哪有，我用平底锅把他的闪光弹弹回去、欸、很屌哎、欸！请你再扑雷。我们跳机场。机场在哪里啊？机场在这里。哦哦，那里？我知道啊，机场就这里嘛。嗯，可以吧？那边我熟的哎、欸，要跳了吗？哦，还没。哦，这飞啊！还没啊，去哪？放心，我跟着他跳了。放心，我飞得到。可以。我们对手应该不会很多哦。嗯，我看现在是大概没什么人啊。天空很漂亮，一个都没有。好吧，哇，还有都没啥人哎。有一组在我旁边。不多不多，一个都没有啊，一个都没有啊。有，三组而已，不多。哎、欸，我忘记了，你飞第一个，你看不到。你去捡枪吧。好，我来，枪我处理。JJ， 快来我这。等一下，我在被追杀。有吗？有人在你后面吗？有，那里有一个。他在很高的高塔打你耶。哦，要求我来，我这有人跟有枪可以捡。我这把是啥咪懂懂啊？剑，我这把枪厉不厉害啦 ？VSS， 我看看，哦， VSS、这把枪很厉害，很厉害的。哦，嗯，没有比那把还强的，运气真好。那我就拿着这把了。哎呦，我旁边有人哦。啊、哦，刚刚那个黄色那边有人啊。黄色是前面有那个黄色柜子那里。哇靠！这个原来是敌人，不是队友啊！啊！妈妈到底？我把他双杀了，快补血哦！怎么补血？你有补吗？你有补吗？有，我有医疗包。渐死了。我死了。我以为是自己人，我还跟他撞了一下。蛋卷，你右边来人了。完蛋！蛋卷来了。没事，你看他还是傻屌吗？站起来！他那个打不死你，站起来！对！哦！阿狸他妈的！我要杀人啦！哎 ，Kill me！ 哎，哦，原来我还杀了你。你杀了你的队友、哦？还有人吗？好像没了吧？没了。没了，从基地活下来了，没人了。蹦蹦蹦蹦的，我们是不是要找车啦？那个圈有点远哦。嗯、
你们会不会觉得圈圈有点远？该走了吧？该走了，该走了。好。车在哪？马路上，马路上。马路上都会有车。我们这边有人会开车吗？我啊，我啊，我会开黄色的那一台，牛逼。是指定的、哦。车在哪？有一台双人车，双人的，双人的，双人的。单卷单卷，单卷女生跟女生一起。那怎么办？要抛下谁？永杰跑前面。好，没事，我脚力很好。有，这边你右手边有一台奥托拜。哎、欸，火了火了！这辆车，这辆车，我们去摘它好不好？会不会有人？好啊好啊，他有了，他有了，他有一台双人的，很棒的。嗯，好爽。这里会不会有人找我们？好，车子好还是摩托车好嘞？摩托车，摩托车越快摔的摔下来越不会死，越不容易摔。啊？啊？四轮的比较慢呢、欸。啊！抢我呀！啊！哇！我不太会开车，没关系，那我开，我刚刚没有注意到，我坐到后面。哦，好了，好，好像要开马路跳舞了，不得了了。这边开车最好的是 JJ 呢。这两个不太行啊，我先走了，我等等再回来接你们。可以。按住 W 就可以开了。我们活下来了吗？嗯，活了呢。这个时候要吃什么啊？止痛药还是绷带啊？我有五个绷带。你可以吃绷带，你有多的吗？嗯，五个算多吗？分我一个。怎么分啊？怎么使用啊？怎么使用绷带啊？需要一点子弹。你们需要啥子弹？我要7.62，这边有包，给你们一个。王杰拿呗。我好像有了。多拿几个。可以走开吗？我想进去啊。有车来了。从你们的165方向。你看他上面哭吧。他停了。跟他打吗？嗯哼。要打吗？哦干！在哪里？在你右手边山上，对，就在这边。可是他听起来在我对面，是正前，在我正前。没有没有。在我正前方。他在树。对，但是我这个打不过去。他哪里啊？小剑，我这把是不是打？哇！干，他怎么看到我？哇！在我正前方，你怎么说在我右边？他我以为右边有人。王永杰，你要来救我吗？你在哪？可以的，我在这里。好。要去救卷卷。卷卷快死了。不要！不要不要不要！他就在我前面。你要拿东西丢他，我没东西丢哎、欸，而且王永杰，我只有一个近战的武器，是啊、哦，这打够远的了，我先来这里，假装死了，还是我们假装死了，他们在失毒了，那我们假装死了吧，他来了，王永杰他来了。没事，我在 K 他，我把他，没有在 K 他，我把他打成白痴了。哇，两个，哇哇哇哇哇哇！好，他已经变成白痴了。有吗？他在哪里？很强，我觉得不错啊，我觉得不错，这场我们打的都不错。